它的关东煮太入味了，就跟711一样。我们的鱼好了，先尝那个多春鱼。这多春鱼不错，外焦里嫩，挺好吃的。尝一下这个青花鱼腩。这个鱼腩好好吃啊，这一个非常好吃，你们要点。我点了10个鸡胗。那我们可以吃10个鸡胗吗？可以啊，你可以一直点。进入到不说话吧。干。嘎嘎放。这个寿喜锅也好吃，他说这赶紧吃完再讲。相当于一边吃烧鸟一边吃寿喜锅。对，我感觉我们没必要点那个刺身，在这吃刺身，刺身就都加50-60块吧，小黄鱼。饮料贵。感觉就普通烧烤吧。我们去下一个寿喜锅。哇，我跟老表点了一大盆。来，我先一个个尝，你们想要就在我身上拿。这个是